今天不想回家，我今天想在这里休息，给我安排休息。谁呀？娟儿啊，下雨你来干什么？啊，我还没起来呢，下雨了，外面下那么大雨，下那么大雨，你来干什么？我刚醒，还没起床呢，脸还没洗，牙还没刷，这嘻哈就来了。你大早上又下这么大雨，你来干什么？先坐一下，坐一下，我洗洗脸，光一下胡子。我这脸洗好了，胡子也光了。这光过胡子比那年轻了好几岁啊，皮肤又白又嫩啊。虽然咱没用洗面奶，也没用面膜，就用清水冲一下，但皮肤好，没办法。看一下，白不白，嫩不嫩？我这胡子刮好了，感觉白不白？帅不帅？啊？帅吗？我今天怎么感觉你那么丑呢？哈哈哈哈哈！看，抽，漂亮，漂亮，美丽，哎对，美丽。昨天我和你讲的，让你跟你父母讲一下我去你家的事情，你说了没有？因为害怕，我还没有告诉父母，而且下雨了，所以因为害怕，我什么也没说。你就说有个朋友要去你家里做客，有什么不能说的？还怕什么怕？我父母已经去村子了，他们2天后就会来，然后我会告诉他们怎么做，但以后我会把你当做我的朋友带去见我父母。OK， 你坐好坐正，你不要动不动你不要贴在我肩膀上，不要动不，哎 ，no， 坐正，就这样，坐好，有话说话的时候就坐好，这样坐正，明白吗？那今天下着雨，你来有什么事情？我来看看你在雨中过得怎么样，或者你是否发烧了。我一切正常，我发什么烧啊？我也没病，我一切正常。然后今天下了很大的雨，所以我来看你。谢谢，我一切正常，没有发烧啊。还好你昨天没发烧，我有点感冒，所以看不到你，所以今天才来看你。我没事，下这雨我又不发烧也不感冒，因为我不出去淋雨。昨天你走的时候天已经快黑了呀。是的，天黑了，我非常想念你，你好吗？所以我今天来看你。我已经跟你说了很多次，你不需要每天都来看我，我一切都好，知道吗？我知道你一切都很好，但我无法忍受在家，所以我来看你。今天下着大暴雨，外面你坐车来到这里很贵吧？多少钱的车费？আমি এখানে 300 টাকা খরচ করে তোমার সাথে দেখা করতে আসছি।我花300卢比来这里见你。300卢比，走你住的地方坐车坐到这300块钱能坐10多公里了，下雨他问你要那么多，哎，你别坐好，坐正，坐好 ，OK， 这样坐好，你坐好，我跟你说，
300卢币，他问你要贵了，知道吗？300卢币能坐到市中心。今天下雨，所以租车过夜比较多。今天下雨，所以租车过夜比较多。他的意思就是下雨了，今天这个车就涨价了啊，要的钱就比较多。我发现一个问题，我感觉你怎么像没长骨头一样呢？ Sorry。在国内我们老家有一句话，就像没长骨头的一样，就是他，你看他动不动啊，要么就是抱着我，要么就是搂着我，要么就是把身子伏在我身上，他就坐不直一样。我感觉你有些事情没有给我说实话，有事情隐瞒我，有没有？我没有隐瞒任何事，有些事我稍后会告诉你。他们这个的稍后，就是以后会告诉我。我们中国稍后稍等，就是等一下下。他这边之前，因为我跟莎莉在一起的时候，他说稍后告诉我，稍后告诉我。这个稍后就是以后的意思。莫年拉，你准备以后什么时候告诉我？为什么现在不能说？2、3天后我会告诉你我的问题。2、3天后告诉我。OK， 有什么事要跟我说实话，不要隐瞒我。OK。好吧，2、3天后我会告诉你我的故事。OK。因为我从你的眼神和表情当中，我感觉你有事情要隐瞒着我，没有跟我说实话，知道吗？是的，我说过，1到2天后我会告诉你一切。OK， 你别拉着我的手，动不动。我说你饿不饿？我带你出去吃点东西。No, আমি খেয়েছি。行，等一下我出去转一转，走一走，买点水果吃。干啥？坐好。坐好，坐这个，你干嘛？不要躺床上。一个人喝醉，好想找个人来陪。我们之间太多的误会，爱不能再沉睡，时刻被谁摧毁。买点水果，买点芒果，再买点火龙果。买点吃的，买点好吃的给你。想要用酒来麻醉，我们之间有太多的。买几个芒果吃吧，吃不吃芒果？这有袋子吗？435。OK。总共是7个芒果哈，7个芒果是435打卡，相当于人民币20多啊，不到30。OK。这是吧？400。OK。You speak English? I can help you. Speak English? English no. No English. You're from China. 啊，真的。刚刚这个忘了给他讲价了哈，他要435，我给他500，他就找了我65。这个呢是447，我给了他500，我讲了价，他就找我100。No， 还送我葡萄。No， 给你拿一拿，拿人家手拿一拿。走了。这是卖这个鸭蛋的哈。孟加拉这个鸭蛋都是煮熟卖的啊，这一个鸭蛋呢是30打卡，这个鸡蛋呢是20打卡，一个鸡蛋相当于1块2，一个鸭蛋相当于1块8。今天就不吃了啊，不吃了。
大中午的天，看着就像晚上一样啊！马上就要下雨了，我们赶快回去吧。现在天已经很晚了，趁着不下雨，你赶快回家。আমি আজকে বাড়ি যেতে চাই না, আমি আজকে এখানে বিশ্রাম করতে চাই, আমার জন্য বিশ্রামের ব্যবস্থা করো। 我今天不想回家，我今天想在这里休息，给我安排休息。啊，不行不行 ，no no no， 不可以的，我们这里没地方休息，你要回家。不，今天我们的房子有很多水，我今天不想去，我想留在这里。现在不下雨了，应该没水了，你家。现在赶快回去，趁着不下，我给你叫个车。但是我们家里有很多水，所以今天想在这里休息。我不是已经告诉你了吗？我们这边没有地方休息，没地方，知道吗？好吧，然后我回家去泡水。老实一点，怎么老是动手动脚的？我放这儿。我跟你说了，你家里应该没水了，你现在回家，好吧？回家，我外边给你拦车。现在已经很晚了，知道吗？再不回家，水果拿着，Let's go， 回家了，回家了，走，回家了。Okay, let's go. Let's go， Okay, bye bye. 走吧，拜拜。 Bye bye. 好，走吧，慢一点啊。Okay. 感谢观看，点点关注。